战胜利后，国民党为了窃取抗战的胜利果实，迅速向解放区展开了进攻，进行狂轰滥炸，并采取了诸多安内极端手段。他们大肆屠杀共产党人，使刚刚获得胜利喜悦心情的40000000同胞又陷入到了战争的阴霾和恐怖之中。走，面对国民党猖狂肆虐的暴行，中华儿女同仇敌忾，纷纷拿起武器，用不同形式和国民党反动派展开了英勇的斗争。本片的女主人公就是一个杀敌除恶、与国民党反动派进行英勇斗争的典范。故事是从日本北海道一个海滨小镇开始的。这个姑娘叫龙飞飞，中国合江人，自幼父母被国民党杀害。日本占领我国初期，她被一对搞间谍工作的日本夫妇收养，但她永远不能忘记她亲生母亲被国民党军官杀害的惨景，于是偷偷地向她的养父母学会了一整套攻击暗杀的计谋。当他拿到硕士学位证明的那天晚上，他用不辞而别的方式离开了日本，搭乘了一艘不明国籍的轮船和其他交通工具，历尽艰辛和磨难回到了中国。他很快就组织了一些和他有着同样复仇愿望的苦难姐妹，开始了他专杀国民党军官的复仇计划。所到之处，敌人闻风丧胆，众多国民党军官在他手下丧命。国民党保密局下令，不惜一切代价，展开对龙飞飞的追杀。通知稽查处，一定要缉拿他归案，必要的时候可以先斩后奏，严惩不贷。是。马上接通三团和警察局。对，快，快点！怎么回事？敌人好像有了戒备，咱们大概门是进不去了。那怎么办？这样，下马，我们翻墙过去。是。动作要快，速战速决，快上！
行。上。什么人？站住！站住！别跑！站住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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别动！快撤！小妹怎么了？在这儿呢！站住！快走！撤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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大家赶紧休息，明天我们还有重要的任务。是，龙姐。不知道小妹究竟怎么样了？别说了。龙姐，咱们是不是换一个地方？小妹肯定是被他们捉去了。我担心小妹她，我担心。别说了，不会有事的。小妹大家还不相信，她一定不会出卖我们的。睡吧。你在哪里？我说，我说，哼，我说你不会不开口。你这个熊女人，就只会欺负女性。你的心都让狗给吃了。招数，你尽管使出来。你姑奶奶，我今天豁出去了。你这个骚女人！妈的，给我打，往死里打！
来人！到！出动！连科长，有什么消息没有？还没有消息。没有，继续催。处座，我已经催过了。一群笨蛋。你到底招不招？不招，众星伺候。好，到底熊局长这招管用。报告局长，他招了。好。上峰来电，念。三天之内务必肃清你处异己分子，不得有误，违者军法从事。嗯？什么？处座是这样说的。废话，能力你们来试试，逼把老子逼急了。喂，啊，是熊局长。那个小女人啊，已经招了。你说什么？再说一遍。那个小女人已经招了。今晚他们就居住在德化街胡同负七号，怎么样？好，要不要田处长听电话？不必了，告诉一下田处长，等好消息吧。好。我马上转告田处长。好，他说什么？处座，抓到的那个女匪，她招了。他没说在什么地方。德化街胡同负七号。快，出发。是。我们是不是叫上警察局一起行动？我们，你给我打住！这事儿不能跟他谈。他那凶多，等他到了现场，黄花菜都凉了。快走！是。往左，往左。出卖了我们，肯定是的。别说了，快点！记着，以最快的速度，把我们的行装都带上，其他的全部留下。快！
梁山，到，快，包围那幢房子。是，快上，快点。冲进去！厨子，他们跑了！看清楚了，看清楚了，三个人，千真万确。从这跑了。快，给我追！是，处座，要活的要死的，活的死的都行。不，我要见人死要见尸，最好给我生擒那个叫龙飞飞。愣着干什么？快去啊！是，快追！处座，那，你看。
上去抓活的，快上上啊，快上上，快救我，阿妹快跑，快，说他死了，必死无疑。处座，这次行动我们阵亡了十多个兄弟，代价太大了，不过我们将他们三个全部击毙也值啊。我想一定是他，你说说看。那个龙飞飞被我们逼到悬崖边上，在他走投无路之时，慌乱中摔下了悬崖，我们又补了一阵枪，所以我以为，所以你以为他必死无疑？是，处座。不对，我早就说过
活要见人，死要见尸。现在我们什么都没有看到，怎么能说如此的蠢话？这，我以为。你以为个屁！明天一早，我和你一同去现场，一定要找到他的尸体。谎报军情，你我可担当不起。是。先不要说龙飞飞是否被击毙，但从我们搜查的结果来看，那群经常冒充我军统人员、杀死我高官的人，就是他们。我们从他们的住处拿到了他们所穿过的我军的部分军服。看来那个叶燕子招供的没错。嗯，楚总，只要还没有龙飞飞死活的证据，他还是个鱼饵。现在那个小丫头怎么处理？好好看管，而且要好吃好喝的伺候着，将来还有他用。是，楚总。那你看这事儿是不是马上电告上峰？哦，龙飞飞死活未定，你怎么说呢？你这不是找 IP 吗？是。好了，我累了，你们走吧。是，朱总，晚安。走。
让开，让开，快点，让开，听见没有？让开。朱总，那边，快点！先生，您是说我吗？您是找人的还是住宿啊？住宿。对不起啊，今天客满了。是吗？是，侦缉处有命令。我这有特别通行证。这样还不行吗？行，请跟我来。这位先生是贵客，咱把那个套房给他安排了吧。好，先生，206房间。好，走了。先生，还有什么需要帮忙的吗？需要的时候我会叫你。好嘞，先生，您歇着啊。还没到，楚总，就在前面，马上就到。就是这里，是这里吗？对，千真万确。快，我们分成两队，从左右下去，要仔细搜查，活要见人，死要见尸。开门！开门！开门！快点开门！快点开门！进来进来进来！
兵队的长夜，开门！快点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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！哎，来了！无论发生什么事情，我从此就不要出声。干什么呢？电话。嗯。快开门！开门啊！快点！开门！别拦着！快点开门！快点！来了来了！开门！开门！开门！快点！不磨磨唧唧的，让开！你们都发现什么了吗？报告长官，什么也没发现。啊、嗯！哎，你们几个还不滚出去？是。走走。说，你这屋里头是不是藏有共匪啊？嗯，你不都看到了？你什么你？啊，你跟我玩什么花样？啊？